三儿，你不是想去讨草莓啊？走，我带你去讨，敞开的吃，吃安逸。我这刚还有一点我就打完了，打完了的嘛。你肯定是随便吃哦，你不要中途喊我去走喽。是啊，随便吃。你打喝些嘛，打嫩酒还没整完。你要带月月家？不，恁大的风。走，我马上就出发。喝了都不干了呀？真的回来干啥？喊那儿给我抱到娃儿，老二，帮我抱到好娃儿。要得，你带劲吧。我要去讨草莓，整冰糖葫芦，安逸得很的哟。哎，要得。好，拜拜，瑶瑶，走了哟。二娃，你闻没闻到草莓的味道？来，看不到好大个子的，好安逸，快点走。二娃，你看这草莓好大，有我手那么大喽。你那个大，你看呢？去年子我讨的更大。好香哦，二娃，我可不可以边讨边吃？是多香啊！哪个跟你说的边吃边讨嘛？整大个点的，我跟你说，娘娘要吃，多讨点回去。为啥子不可以边吃边讨啊？二两我自种啊，就可以边吃边讨啊。好嘛。我看到见了哈，你吃嘛。笑，人家说话不能吃的。哎呀，给这两个老妹多上一个就是。好不好吃嘛？我拿点回去做冰糖葫芦嘛。我这边买山楂的哦。走啊妈，我吃了一顿了咯。我还想再讨会儿嘞。这样子你自在来讨，我回去整冰糖葫芦去了。哎呀，还有那么多草莓。头先我应该去整点那个山楂，拿起回来一下弄的。咋都不去整点啦？吃冰糖葫芦买山楂咋行嘛？挑点大草莓出的那种稀奇。好可惜哦，这个儿都要压烂了。吃了。压烂了再吃是不？那这个也是，够着你吃啊！真的，你不要吃了冰糖葫芦。三儿来把这水分弄了沾干，我把穿点弄煮一下。煮着就捞起来，来穿起哦，这个有没有？穿嘛，边整边穿。就穿一个哟啊！我还整了点干子，要不然整点干子嘛。拿来嘛。炒完了我进个糖哦，剩点儿你穿下哟啊。糖要多点点的，水要少点点的，小火慢熬，按到起那种小火边就可以啊。好，可以了，拿过来裹起。再裹一个草莓。你看脆呀的哟，你那个脆没脆？没有。这个脆呀的，没得上次做的安逸是不是？我都动不啊，算了，你不吃，我不动。我那个。你吃。有点咋样嘛？有点长牙齿。还没整起老子。那当个去。下次我重新给你弄一个，这个弄得没那安逸的。你俩老汉儿快吃！